你到底去不去帕西叔叔办的活动啊？可能去不了了，我没时间。嗯，这件看着还可以，小南喜欢黑色的。哼，你自己好好看看哪里适合小南了。这个吗？这种款？我不知道怎么选吗？要是知道，能叫你帮我选吗？那你让你女朋友选喽。你又不是不知道，米奇不了解我妹的风格。 你别这样，帮我选选吧，我请你吃饭。知道啦。要不再试试？ 淑女一点的，这件。纳坤，你疯了吗？粉色的，这跟你选的第一件有什么区别啊？他还不喜欢，我们就逼着他穿嘛。我妈肯定很喜欢，但小南不喜欢。